汤金华后场的进攻，这边是沈烨啊，对，选手啊，他比较弱的话，很明显你可以看到力量和速度都不在一个阶级，嗯，不在一个水平上，对，形成了平抽，啊，这球球拍。在前两天的比赛中，徐晨、傅海峰、汤金华是取得了这场比赛的胜利。嗯。漂亮，徐晨。同伴也很难替你补，你知道吗？对。还有，嚯，郭俊杰防得真好。三打三好玩的之处就是这样子，就是打不死，都打不死。出球快，傅海峰抢，徐晨杀，又来了。问一句，就是说，那你觉得这种比赛啊，就是这样的，比赛方式，那对运动员的，就是说哪一方面的特长他能够锻炼呢？或者是说有锻，你可以就是比赛当中常见，可是在单打里面比赛不常见，可是现在单打往往缺少的就是快，就是在你可以看到我们前面一场女单，王一涵跟这个说话之间啊，东道主的徐晨、傅海峰和汤金华呢赢了第一局。就这两队，徐晨。啊，跑了一圈回来，漂亮。哎呦，球拍断了。这两个队员呢，刚才是打在一块儿的啊。这球沈烨失误的不应该。哎呦！这比赛打出了一点表演赛的感觉啊！徐晨、傅海峰和汤金华最终呢是直落两局啊，战胜了这个。沈烨、郭俊杰和这个钟倩欣。那这样的话呢？